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聊顶吧，我是理想有道德、个性莫不出格的八小妹。今天给大家带来2句话浓缩成的恐怖美剧《2句恐怖故事》第1季第6集。故事发生在一个寂静漆黑的夜晚，视频博主小娜像往常一样在家做直播。此时，一阵急促的门铃声突然响起，打破了直播节奏。这大晚上的，谁会来找自己呢？好奇心的驱使下，小娜暂停直播，起身下楼查看，却发现门口空无一人，没人敲门，也不是外卖到了。那么是谁在恶作剧呢？夜晚的风很大，吹得小娜屋子里的窗帘摇摆不停。窗帘起伏的那一刹那，一个黑衣男子顺着窗户爬到了小娜的卧室里。而这一切小娜全然不知。在确认门口没人后，她以为是自己幻听，便继续上楼直播去了。殊不知危险正在慢慢靠近。今天她要教大家画一个夸张的变装教程。拿起化妆刷的她好像瞬间就忘了刚才的事情，专注地投入到了直播当中。对大多数人来说，工作时专注认真是好事儿，可对于家里进贼的独居女性小娜来说，简直是个灾难。很快小娜的变装教程进行到了第2个阶段，过渡，其实就是回答粉丝问题。她开始耐心地回答粉丝们，聊得正嗨时，阁楼突然响起重物掉落的声音，声音瞬间把小娜拽到了恐惧之中。这下她坐不稳了，起身向阁楼走去。难道有人私闯民宅了？可下一幕彻底打消了她这种念头。她谨慎地走到阁楼上，发现原来只是柜子上的俄罗斯套娃倒了而已。小娜捡起套娃放回了原处，悬着的心也慢慢放下了，丝毫没有注意到阁楼角落里藏着的黑衣男子。看到这儿，八小妹都替他捏一把冷汗。可老话说得好，眼不见心不烦，没注意到黑衣男子的小娜不慌不忙地把屋里的窗户都关上了，不能让这些突发状况打扰到自己直播。这下终于能够安心地向粉丝介绍自己新种草的口红了。谁知刚才的状况就像是定时炸弹，搞得他心烦意乱。直播正到高潮时，房子里的灯竟然灭了。面对突如其来的黑暗和一系列的怪事，小娜不知道即将要发生什么，只好一边安慰着自己，一边尝试着寻找满电的笔记本，让房间亮一点。就在她下楼找停电的原因时，那个潜入她家的黑衣男子趁机来到了她的卧室。黑衣男子从窗户爬进来后，就一直在屋子里转悠，既不杀人也不抢劫，竟然开始打起电话来，一点都没有小偷的专业素养。那他干嘛费劲巴拉的爬进来呢？原来他收到了朋友小恩的求救短信。小恩和小娜是情侣，他被小娜囚禁在屋子里了，并且小娜手里还带着个刀。小恩想请求黑衣男子把他给救出去，可黑衣男子来之后，不仅没有看到小恩，还差点被小娜给发现。他怀疑这是个恶作剧，便打电话叫小恩赶紧出来。电话拨通后，来电铃声却从床底传来。他下意识低头一看，竟然发现小恩满脸是血，早已没有了呼吸。黑衣男子一下子瘫坐在了地上。原来真正有危险的不是独居女子小娜，而是黑衣男子。一定是小娜杀了小恩，可她一个独居女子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力气？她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还没等黑衣男子反应过来，小娜已经修好了电源。随着小娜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她慌里慌张地把好朋友小恩塞了回去。黑衣男子迅速躲进卫生间里，想着找个机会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。然而从他爬进这个房子的那一刻，就注定再也出不去了。一切都是小娜精心设计的阴谋。小娜在处理好电源问题后，一反常态，对着楼梯的摄像头露出了得意且意味深长的笑容。这时她发现卧室原本开着的卫生间门不知被谁关上了，看来一定有人藏在里面。小娜对直播间的粉丝说，不要错过精彩的瞬间。而直播也迎来了第3步，细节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小娜的计划。只见小娜胡乱了自己画好的妆容，拿起手边的斧子，就冲着那扇关着的门走去。躲在门后的黑衣男子似乎察觉到了气氛不对，脚底像踩了风火轮一般，撒丫子就跑。没有防备的小娜也被推倒在地。意外的是，小娜一点没被吓到，眼神里甚至还有种逮捕猎物的爽意，因为她知道黑衣男子无论怎么努力都不会跑出这间房子，自己早就把门窗都锁好了，就等着猎物来呢。整个直播也到了最重要的一步，狩猎。就在黑衣男子疯狂开门想要逃命的时候，小娜不知何时突然出现，一拳就把黑衣男子打晕了，并且拖到了楼上。如此老练的手法不禁让人背后发凉，看来他已经不是第一次做这种事情。按照常理来说，独居女生都会选择报警，可他却并没有想采取报警的措施，反而向直播间里的粉丝全程直播杀人过程。就在他寻找句子的时候，没想到黑衣男子并没有死，他用全身力气站了起来，拿起斧子就要反击。2个人就在开着直播间的屋子里争执起来。身单力薄的小娜没能打过黑衣男子，最终倒地不起。黑衣男子终于获救了，他想着原路返回，从窗户跳出去。不料这时床底下的小恩站了起来，难道小恩也没死？不管那么多了，还是先逃命吧。
没想到满脸是血的小恩不仅没有帮助朋友离开，反而一拳捶向黑衣男子的脑袋。原来一切都是小娜和小恩一手策划的阴谋。变装直播实则是一场杀人直播，俩人不断把人们骗到家里，再以正当防卫、逮捕猎物的方式做直播，以此寻找快感，并获得大量粉丝的关注。而黑衣男子就是俩人第一次情侣直播的小白鼠。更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直播评论的人们看到这一幕，没有慌张，没有恐惧，更多的是一群期待下次直播的狂热粉丝。故事就在小娜和小恩满意的微笑中结束了。或许大家只把杀人直播当成了一场恶作剧而已，没人知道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谋杀。网络时代真假难辨，很多直播为了博眼球做出无下限的事情，污染网络环境。所以擦亮你们的眼睛，不要隔着屏幕轻信一个陌生人。净化网络从我做起。好了，这个版本今天给大家带来电影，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及时关注更新，关注聊顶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